主席，我们请署长。秀员好。署长好，我们的健保啊，六共，那民众满意度80%以上，对不对？在全世界，我们健保制度也是各国来这边取经的，甚至于美国嘛是赶快，对不对？那当然，我们健保做得这么好啊，那也有刚刚委员讲，我们的医生、我们的护士啊，人员的不够，甚至我们现在医生也不够啊。那这样子呢？这样子这困难之下，我们健保还能做得那么好？那你觉得原因在哪里？哦，我想主要是整个医护人员都非常的努力啊，他们愿意超时的工作，大概在过去这十年对嘛，而且薪资很低。哎，对嘛，就这样子。所以虽然环境不好，薪资不好，工作这么多，但是为了我们健保好，啊、哦，大家为了讲国家的建立一种荣誉，我们健保真的全世界有名的，啊、哦，人民满意度又那么高，所以大家拢安尼尽量忍就对啦。所以我们的护士、我们的医生，听人讲，以前嘛讲啊，我叫收银哦，啊，拢好健保这。这里总额分配间弄搞不搞等下嘻嘻嘻哦，好事嘛，工作的环境又不好，又辛苦，薪水个旧，你都要换回好、哦，这一切一切是为了啥？为了钱，对不对？健保，刚才你讲健保这个饼太小了，对不对？我们是不是应该把它做大？假设能够做大的话，很多问题是不是可以解决？有预算，有钱可以编预算嘛？我们那个卢理事长讲真心话，我觉得我们委员男女都不分的，有没有人愿意讲真心话？健保要做，这健保这个饼要做大，怎么做大？保费要提高嘛？可是没有人敢讲啊！那讲到保费提高，哦，阿罗办公厅阿罗马上点回一堆。我常觉得我们男女不分，大家拢讲好事，竟然做辛苦，哈、哦，以前嘛欠。好、哦，现在护士说真的，现在慢慢你说现在欠7000人，将来欠的更多。就讲医美这个行业，现在很夯啊，以前容易做医美，护士也去了，医生也去了，将来医生跟护士会缺的更多，因为他后探级嘛。这个现象现在目前正在发展，我不想我们卫生署怎么样去因应这个问题？对，会护士越缺越多。可能一些能招一做医美工作，对不对？我都要光想健保就好，我们要健保饼做大，这一定要做大，不做大要求这要求那都无钱啊，对不对？啊，但是咱会当做个家伙，我嘛肯定医生跟护士会怕病，大家认为这是神圣的工作，所以我们对这些做神圣工作的这些医师护士们，我们都很对他们都很崇高的敬意。但是要。面对现实，有没有委员愿意说啊？建文啊，跟那边没解决这些问题，我们健保真的是不是要调高？啊，那咱们光健保被调高，费率被调高，大家弄反对呀、啊，因为大家弄有选民的压力呀、啊。所以我们要解决问题，我干嘛？真的，他们讲的真话，你也可以讲真话。委员能不能要不要讲真话？所以打完就是安尼啦，真的。这个就是他们讲气球效应嘛，你伫咧这边伫咧个机，那边都爆。啊，都借钱啊，你啊嘛。大家都跑到。都啊，我们苏员讲了，哎，不是跟他好输呢，将来可能再出现其他的医疗人员各个那些难买欢迎哦，伊嘛是也是被你们压榨的、啊，对不对？压榨这些人，成就我们的健保的荣誉。刚才是哪个委员讲？好像是我们陈杰禄讲的，是真的这样子哎，对不对？啊，这人大家人家安尼吼，恁大家拢安尼吼，啊，然后呢，健保假后，全民健保80%满意，全世界满名，我就觉得安尼咁丢。那我现在要请教这个署长吼，在我们目前的这资源里面。咱就是尽量资源不浪费了哈。有个问题我要请教一下哈，像基隆署立医院，他心脏科医生
无照片，不要有来一位健康心脏医科心脏医师，但是呢，有了之后呢，水医院就发表新闻稿说，你看我们就有心脏科哦。可是我在想一个问题，也是有一个医生提供我一个问题，医工，我们水医院一定要有心脏科吗？我们所有的水医院，假设说附近有教学医院，它本来就有心脏科，因为。你要设一个心脏科，我们在设一个心脏科，除了医生护士之外，还有设备，还有什么啊？健康化解金，对不对？啊，你教学医院不能像台大教心脏、做得很好吗？还有我们龙总也做得很好，这么龙做得没卖啊？那为什么要在附近的属地医院也要设一个心脏科？有必要吗？这是不是资源的浪费？不然都没钱啊！这有没有资源浪费？报告委员哈，因为有水利业自筹，对不对？不是，那个心脏科还是要，还是要开刀，或者是年纪大的人紧急要做什么处置什么，那心脏有问题都要会诊，好，那所以医院里面一定要有一个心脏科，这个是一定要，啊，基本的也要了，啊。那就是这些重大的科目，每个院都配备都一定要。对，那个尤其心脏科是一定要。那他不可以到台大去吗？哦、他来这个，有时候你会诊哦，你慢慢开刀，还是讲开刀中午出问题，有时候这个还是不行。好了，这是你们的专业哦，我是有一个医生跟我反映了、啊，因为像这样一个比较重大的这个病症哦，他认为要到大医院，那个、他认为属于应该做一些啊、就是比较啊、就是一般的病就对了哈、哦，然后他比较重大，他说台大那么近，台大很有很多的设备，对不对？那么很多的医院、很多的医师、很多的护士，那为什么水利还要做那些重大的？比较深入的可以到台大了，或者别的地方。好了，我就提出这样一个，基本还是要，不止心脏科了，是不是每个院都必须要各科都要有？也不见得吧。有一些基本都要。哦，基本的都要，心脏科是基本的。算基本。好，那再来就是说，我们这个护理人员哦，真的，现在说有目前哈、哦。领到证照的哈，有23万1559人，职业的只有13万多，将近有10万人啊，医务体有证照，但是呢，他没有去执业，是不是这样子哈？那现在就是说，这些人呢哈，咱这边无搞，好事无搞，你有一个配套，就是说助理护士，这些助理护士就是考不掉遐，咱叫伊来医院，起码叫做。护理毕业生啊，护理毕业生全部到医院里面来，好、哦，啊，伊无来，伊无来买菜，咁是，好、哦，就是有的不一定要做，啊，辅导他们呐，哈、哦，啊，考不上没有关系，你到医院来，那么可以增加一些护士的一些啊、哦，着理的事情嘛，哈、哦，啊，过来就是能够辅助他，帮助他，快当扣掉证照。好、哦，这个是很好的。是。那还有一个护理人力的缺哈、哦，我们护理也是公务人员嘛，对不对？他是不是护理不是？在公家机构是公。对公家，我就要讲公家机构的。也有约聘的。啊、哦，我讲的是正式的，是有公务人员身份。他是不是有五五专案退休的？也有，对不对？对。好，那五五专案退休的这些，我们可不可以再聘他回来？这样护士。有这么严重的缺，那我们很多重要的大刀需要很资深的、很有能力的哈、哦，这些人可不可以回来？对，可以用约雇的形式。可以用约雇的。对。可以回来。对。可以。那医师也一样吗？医师也有这个。可不可以？可以。可不可以约雇回来？也可以。可以，公家可以是吧？医师可以吗？我记得有院长跟我讲，好像有困难哦。医师约聘。现在我再说一遍，五五专案退休的这些护理人员，可以由医院用约雇的回来，对是吧？对，这个确定。有没有这样的回来的？有没有多少人？可以请他。瓦杰郎跟委员报告，就是现在我们的退休抚恤的这个规定比较严格。就是说，以前的确我们退休了，这是很好的人才嘛，我们会来帮忙。因为五五专案太年轻了吧？现在规定只能一个礼拜来3个半天。那像护士缺那么多，也是只能回来三个。不能变通吗？不能变通吗？就是行政局这边，因为全息部这边不可以，因为所以我们有没有没有？我觉得这个问题啊，你们要去沟通啦。既然有这么好的护士，他愿意回来啊、哦，而且我觉得。他们愿意回来服务，为什么我们还有这个限制那个限制？那医师可不可以？现在医师也很缺啊。
可不可以？是不可以全天性的工作。嗯，就是比方说一个礼拜来三次，来三次，但一个礼拜、一个月最多3万块，不能超过。哦，就是有限制，对，是限制。有限制是什么道理？你不缺的话可以啊，你缺的话你还限制他？是对，就是对不对？我觉得很奇怪。我觉得你我这是一个问题哈、你现在医师也缺，护士也缺，对不对？你还限制东限制西啊，人嘛没一点被顿来呢，是不是要基于一种神圣的责任，他愿意回来帮忙？医院院长基于输赢的高情，没叫你顿来帮忙，结果你们这个限制那个限制，没道理嘛？你不缺的话，我们反而不希望这些，我们要让年轻的让些，假如你超额的话，当然这些就不应该。哦，就不应该再聘用。你现在缺那么多员额之下，你医师护士当然可以，他愿意回来就让他回来嘛，约雇也可以。你还线上只能3天，还只有几天，阿内郎那边顿来，这个很好的机会可以补这些不足，有经验的，有热忱的，为什么要限制人家三天？什么沙钢细钢，对不对？尤其那个开大刀的，更需要那些资深的。那些护士，我觉得这个问题啊，我下次会追踪，好不好？你们看怎样？我们会跟全畜部，跟全畜部要讨论一下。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就刚刚讲你是佐理护理护理人员，这个也很好。那五五专案也好，退休的也好，这些医护人、医生、护士都可以回来。对，你唔知，那你无搞啊？你嗰啲讲限制。人不来了，他要愿意回来是基于说啊，这么有欠人，我基于我一个我的养成教育就是一种觉得是我的神圣责任。好，我这也是护理缺的一个另外一个管道了哈。是，哎呀，谢谢。现在我要问老委会，快点。好，来。哎，主委，我没活了。主委哈，现在不是那个印尼哦，现在我们讲那个外籍看护工了哈。是。那外籍看护工，印尼现在不是说不愿意输出了嘛？他们说他们自己国家人也老了，他们可能不想输出，是吧？是。有这样子消息是你讲的嘛？对不对？泰国也一样，是不是？泰国是因为我们前一阵子刚开完台泰会议的时候，他们特别提到说，泰国其实他们人民水平的薪资其实慢慢也提高，然后他们本国内对于有关于看护的工作人员的部分，他们也开始缺工，嘿，所以是有可能他们外劳出。那我们怎么办？我们有15万个缺口，15万个缺口就需要的，就是目前是他们，万一他们不来的话，我们就有15万个缺口。我们怎么补啊？这些是跟我们报告看护工，这个就是我们将来的长照制度的建构。我们目前已经在规划，一定要这个制度是一定要发展。咱自己爱心规划哎。对，这就是我们长照制度一直都在做规划。那我们也希望长照制度的建构，那么本国人更多投入这个领域。可是我们薪资不是比他们当地的高吗？我们现在假设你说不透过哦，不透过那个本劳外劳不那个薪资不透。勾对不对？啊、哦，是啊、哦，我也赞成了。是，因为这样子的话，你假如脱钩的话，你更找不到这些看护工了。是这样，因为薪资待遇可能会被拉低嘛。那我们的薪资不是比他们高吗？难道还请不到吗？跟文报，其实他们的生活水平慢慢在提升。譬如说像泰国，我上次去的时候，他就告诉我们，他们自己本身也开始在缺工，他还从他周围的国家里面，他还会有。那我们还有哪些国家可以再找？我们其实有一些国家也会愿意来，可是问题是重点是台湾的人民比较习惯或者比较适应东南亚的这些国家，东南亚，对，因为在那没有的时候，你总要预备啊，对不对？是，对，我们会另外准备哪几个国家？准备哪几个国家再去谈？有没有报告？我们有跟外交部在做一些联系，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更适当的一些国家。你脑筋里面没有，基本上也跟我们的外交处境有关，那你脑筋里面没有说哪个国家可以尝试的去谈，有没有？我们有在想，但是基本上还会跟我们的外交处境还必须要做进一步的沟通啊、哦，不能讲。好，谢谢。